这或许不是一起简单的妖物作乱，它最开始只是吞噬靠近河边的灰狐，随后范围开始扩大，以河流向两岸向外辐射，一直到进山吞噬灰狐。这并非是单纯的为了猎食。首先，大黄山这条河绵延数百里，河内不缺鱼虾，野兽的择食是根据环境来决定，而不是自身口味。身边如果不缺食物，它绝对不会舍近求远，特意进山猎食百姓。其次，它若是个有智慧的妖物，与野兽不同，就是喜欢吃人，那它就不会对附近的村庄视而不见。但是它没有，它只吞噬进入大黄山附近的灰狐。根据行为心理学分析，这是一种有意识的驱赶。行为心理学？难道大黄山里有什么让他在乎的东西？到了，这条就是流进大黄山脚下的河流。哦，东西给我。这就是妖物的脚印。给你们仨炸药，以爪印为中心，我们去下流丢炸药包。你们去上游，看能不能把妖物逼出河。大凤王朝对火药的管理非常严格，不仅配方保密，连制造火药所需要的材料也全数被朝廷垄断。即使是打更人以及吕青等府衙快手，对火药的成分也只是略知一二。如果司天剑的术士在，一下子就能锁定妖物的位置。哼，司天剑的术士比我们打更人更高贵，只听令于圣上。这种小案子，别指望能劳动他们。司天剑的术士很高贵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刘捕头，看来他是不会出来了。我建议进山看看。进山检查灰户们采集石灰岩的地区。走。我们都搜寻了这么久了，一点有价值的东西都没有找到。妖物不出水，搜山的话人手不够。刘捕头，你有什么建议吗？选一个人去找附近的村长，剩下的留守在这里。如果没有收获，我负责去司天剑找术士帮忙。说的这么有把握，司司天剑的术士能成他的。小人终于等到几位大人了，你们再不来，村里百姓就揭不开锅了。本官问你，最后进山的那10余人死在了何处？在南边，是从河流的反方向进去的。那边有烧灰的窑子，零星几个点儿，没有这边多。带我们去。是，就是这里。我们进窑子看一下。情况不对，挖得太深了，这哪里是窑子，分明是人为开凿出的隧道。窑子不用挖这么深，这明显是在开凿什么东西。石壁上也没有烟熏火燎的痕迹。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。开采的是这东西，这好像不是石灰岩吧？许七安，你搞什么鬼？硝石，硝石是制作火药的主材料。火药，火药是大凤的秘术，乃镇四海诸国的手段之一。但凡与火药相关的配方、材料，大凤都管制得非常严格。大黄山发现了硝石矿，并有开采的痕迹。不妙，立刻回京城上报此事。绑起来带走。大人冤枉，小人真的毫不知情啊。李长应该是不知情，否则不会带我们来。所以妖物驱赶灰户的原因是硝石矿。许七安，小心！我去，偷袭！长击力道，裂神境！徐敬业，什么情况？滚进去，别出来！打死我都不出来！手上都是鳞片。
俺也会裤带上装逼的妖媚，谁知道你做呼啸的流放，水眼不见了的药物来背过，大风真奇妙，路到有分多少嘲笑，笑看九州市推理我最强，线下世界寻找又能破案，警察穿越猫蛛丝马迹寻，没有完美罪，除非是天意。流金所需，怪推理我最强，线下世界寻找又能破案，警察穿越猫蛛丝马迹寻，没有完美罪，除非是天意。拉风大跟人笑谈风起，有头有脸梦老的现实线，推理破谜团警察也呈现，笑看江湖路轻松又自在，笑看九州市推理我最强，线下世界寻找又能破案，警察穿越猫蛛丝马迹寻，没有完美罪，除非是天意。